我们排8人党每天生活在一起，那我们大部分的台语都是他教的，所以我们每天碰面说什么，我说他像爸爸一样，因为我们每天碰到他，一进棚一要离开，就是他开车要回去，都会叫他小心开，那叫他烟少抽一点，叫他甜的少吃一点。金江线索跟导演合作最完整的一部戏，所以从一开始到杀青，我们都是在一起这样子，然后。其实他后期我们有觉得他的身体不太好，就是他常常会很累，然后东西吃不下这样子。他那时候就戒烟了，对，那时候他就很少抽，而且他偷抽的时候还会被我们发现。对，那他甜食就少吃了，对，他就比较顾身体，但是他胃口就比较不好。然后因为都在昂档嘛，然后那个时候就有跟导演讲说，要记得要去看医生，这样子就是有空要看医生，他都会说好，放心啦。其实他都没有讲啦，因为那时候我们在拍《金家好媳妇》，其实那时候他有在棚内说，他说他要去做检查，因为我看他不舒服嘛，我问他还好，他说他要做检查，但是他没有讲他是癌症，他到最后一刻，其实本来他早就应该要去检查，是因为后来这个戏延长了，还没杀青，对，所以他也都没讲，他只是说他随便就讲了一些很简单的理由，但是我觉得很尽责啦，他就是到最后一刻，然后我们大家每个人都会导演赶快回去休息，赶快回去休息，但是他就是一定会到最后一刻，等到我们戏都排完录完，他觉得放心了，然后他才会回家。我有一天经过他家附近，就骑车的路线，我想问一下导演要不要去海边吃饭，我打电话给他，他没接。隔一天我们几个朋友聚会，载歌啊什么，就听说导演生病，我再隔一天去看导演，就是导演已经不认识我。我觉得于有容能够跟他一起参与这么多戏，导演他在于我拍戏当中，在闽南语这一块帮助我非常多。那我永远忘不了的是，他常常你在摄影棚遇到他绝对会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。这是我后来在三立拍戏比较少了以后，偶尔会回去三立的时候，每次见到面，他永远会给你一个大大的拥抱，就会让你感觉到非常非常的温暖。这样。知道这件事情的时候，因为上个礼拜就是妈妈在住院，所以就是陪伴妈妈，然后又发生了这件事情，我就觉得有很多的感慨，就是性命真的是很脆弱的一件事情，所以就是觉得大家一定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。在那2档戏里面，他也讲出他接下来要好好的休息，然后有一些他自己的规划。想不到事情来得这么快。那不过在这边呢，我真的也很希望林英导演他在天上他一样带着微笑，然后一样看着我们演戏。